研究者很早就注意到里尔王中的两种对立的自然力，一种可称之为仁爱的自然，它是一种合乎理性的美好的安排，体现了神意和宇宙秩序，而人类社会是这个宇宙秩序中的一环，天人感应，各种天象是人世的预兆，世间灾祸和社会问题是这种自然力量所施加的惩罚。在第一幕第二场，大臣葛罗斯特在目睹了里尔划分国土、放逐考迪利亚，以及听信了埃德蒙诬陷埃德加的谗言之后，说出了一段话，把天人感应的自然观和盘托出。请听朗诵。最近这一些日食月食果然不是好兆，虽然人们凭着天父的智慧可以对他们做种种合理的解释，可是接踵而来的天灾人祸却不能否认是上天对人们所施的惩罚。亲爱的人相互疏远，朋友变为陌路，兄弟化为仇仇，城市里有暴动，国内发生内乱，宫廷之内潜藏着逆谋，父不父子不子，纲常伦纪完全破灭。我这畜生也是上应天数，有他这样逆亲犯上的儿子，也就有我们王上一样不慈不爱的父亲。我们最好的日子已经过去，现在只有一些阴谋、欺诈、叛逆、纷乱追随在我们的身后，把我们赶下坟墓里去。这显见格罗斯特相信宇宙秩序，相信世间灾祸和各种社会问题是自然力所施加的惩罚。里尔在被两个女儿放逐到大荒野之后，所呼唤的也是这种意义上的自然力。请听朗诵。你以为让这样的狂风暴雨侵袭我们的肌肤是一件了不得的苦事，在你看来是这样的，可是一个人要是身染重病，他就不会感觉到小小的痛楚。你见了一头熊就要转身逃走，可是假如你的背后是汹涌的大海，你就只好硬着头皮向那头熊迎面走去了。当我们心绪宁静的时候，我们的肉体才是敏感的。我心灵中的暴风雨已经取去我一切其他的感觉，只剩下心头的热血在那儿搏动。儿女的忘恩，这不就像这一只手把食物送进这一张嘴里，这一张嘴却把这一只手咬了下来吗？可是我要重重惩罚他们。不，我不愿再哭泣了。在这样的夜里把我关在门外，尽管倒下来吧，什么大雨我都可以忍受。在这样的一个夜里，哦，瑞根，高纳瑞尔，你们年老仁慈的父亲一片诚心，把一切都给了你们。哦，那样想下去是要发疯的。我不要想起那些，别再提那些话了。他又喊道：“请你自己进去找一个躲身的地方吧。”这暴风雨不肯让我仔细思想种种的事情，那些事情我越想下去越会增加我的痛苦。进去，孩子，你先走，你们这些无家可归的人，你进去吧，我要祈祷，然后我要睡一会儿。衣不蔽体的不幸的人们，无论你们在什么地方，都得忍受着这样无情的暴风雨的袭击。你们的头上没有片瓦遮身，你们的腹中饥肠雷动，你们的衣服千疮百孔，怎么抵挡得了这样的气候呢？唉，我一向太没有想到这种事情了。安享荣华的人们呐，睁开你们的眼睛来，到外面来体味一下穷人所忍受的苦，分一些你们享用不了的福泽给他们，让上天知道你们不是全无心肝的人吧。里尔的自然观是父权制的，他认为自然界与人类社会都有等级和秩序，
都会对不顺从和反抗行为施加惩罚。但剧中的高纳里尔、里根、埃德蒙等人并不赞同这种自然观，他们代表了另一种自然力，即残酷自然。这种自然力是死的机械、冷漠的规律，是一种残忍危险的力量。但人是高于自然的智慧动物，它不受制于自然，反而可以掌握和利用自然。埃德蒙是一个马基亚维里式的极端利己主义者，他信仰精神自由，认为人有权利也有能力追求欲望的满足，不断扩张自己。埃德蒙在剧中有一段独白，请听这段独白。大自然，你是我的女神，我愿意在你的法律之前俯首听命。为什么我要受世俗的排挤，让世人的歧视剥夺我的应享的权利？只因为我比一个哥哥迟生了一年或是14个月？为什么他们要叫我私生子？为什么我比人家卑贱？我的健壮的体格，我的慷慨的精神，我的端正的容貌，哪一点比不上正经女人生下的儿子？为什么他们要给我加上庶出、贱种、私生子的恶名？贱种，贱种，贱种！难道在热烈兴奋的奸情里，得天地精华、父母元气而生下的孩子，倒不及拥着一个毫无欢趣的老婆，在半睡半醒之间制造出来的那一批蠢货？好，合法的爱德加，我一定要得到你的土地。我们的父亲喜欢他的私生子埃德蒙，正像他喜欢他的合法的嫡子一样。好听的名词，合法。好，我的合法的哥哥，要是这封信发生效力，我的计策能够成功，瞧着吧，庶出的埃德蒙将要把合法的嫡子压在他的下面，那时候我可要扬眉吐气了。神啊，帮助帮助私生子吧。所以当他的父亲抬出天人感应那一套说辞，解释天下大乱的景象时，埃德蒙嗤之以鼻，他说，人们最爱用这一种糊涂思想来欺骗自己。往往当我们因为自己行为不慎而遭逢不幸的时候，我们就会把我们的灾祸归怨于日月星辰，好像我们做恶人也是命运注定，做傻瓜也是出于上天的旨意，做无赖、做盗贼、做叛徒都受到天体运行的影响，酗酒、造谣、奸淫都有一颗什么星在那主持操纵。我们无论干什么罪恶的行为，全都是因为有一种超自然的力量在冥冥之中驱策着我们。明明自己跟人家通奸，却把他的好色的天性归咎到一颗星的身上，真是绝妙的推诿。我的父亲跟我的母亲在巨龙星的尾巴底下交媾，我又是在大熊星底下出世，所以我就是个粗暴而好色的家伙。嘿，即使当我的父母苟合成奸的时候，有一颗最贞洁的处女星在天空眨眼睛，我也绝不会换个样子的。埃德蒙所福音的就是这种自然力。在一系列的巨变之后，里尔所欲求的自然崩塌解体，他跌入了埃德蒙、高纳里尔、里根等人所代表的无情自然力的世界，招致了自身的毁灭。这两种自然力的此消彼长，其实是文艺复兴时期欧洲社会激烈动荡、新旧价值观交替的现实的反应。里尔的自然观是传统的，有中世纪欧洲人普遍相信的，建立在托勒密天文学基础之上的宇宙秩序说作为支撑。但是随着人文主义思潮的勃兴，人开始被看成是宇宙的精华、万物的灵长，人的理性、智慧、丰仪、力量被提升到神的高度和境界，人的各种欲望获得了前所未有的解放。
尽管人文主义对社会进步和资本主义发展起到了巨大的推动作用，但是它的副作用和恶果也逐渐地显露出来。例如，他强调解放人的自然天性，但是天性不受约束的发展，它必然会冲击社会秩序和伦理。莎士比亚时代社会上私欲泛滥，人文主义其实要负上很大的责任。埃德蒙的自然观正是这种恶果的反应。而且在《李尔王》中，恶势力不是单个的一个人，而具有结盟的性质，他们导致的破坏也已经远远超出家庭悲剧的规模。这些恶人狼狈为奸，彼此又勾心斗角，使得国土分崩离析，秩序荡然无存。一切契约、法律，不管是神灵的还是自然的或者人类的，都崩塌毁坏。这就是葛罗斯特所描绘的亲爱的人互相疏远，朋友变为陌路，兄弟化为仇敌，城市里有暴动，国家发生内乱，宫廷之内潜藏着逆谋，父不父，子不子，纲常伦纪完全破灭的一种情形，正反映了邪恶丛生、纲纪秩序崩塌的普遍的社会图景。李尔王的悲剧由此注入了丰富的社会内容和时代特色，高度也大大的提升。它不仅仅是一个家庭的悲剧，而成为了一个社会的甚至是宇宙的悲剧，人类的悲剧。